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条钓鱼。看我身后这个湖面，今天好像还不错，没昏没烂的。这就是我常钓的大洞湖。今天来这里还是先钓一下这个白条，看这个天白条还有没有口，能不能钓20斤。现在是差不多1点了，鱼情要是差一点的话，我估计钓个10斤、12斤也是没问题的。先来看一下。白条哥今天又来钓白条的湖漂，湖漂的整体长度不是很长，漂角跟漂尾长度都一样多。这种湖漂钓行程比较好，漂深它也是找弧形的。速钓这个白条，我们杆子肯定不会选得太长，我用的是3.6米的，主线是0.8的，子线是0.4的。目前暂时用的是3号的袖钩。现在来开一份白条爱吃的饵料。今天还是用这个低温新三样，但是稍微给它做点变化。蓝记X5用1杯，大蓝记新世界用2杯。钓白条嘛，我们饵料还是新一点更好。3杯饵料加4杯水，泡一下。钓这个白条，为了把这个饵料状态开得好一点，白条哥还是用一个量杯。饵料吸透水后，撒上1层的这个快攻，直接搅拌，然后就打篓，直接握成团，就可以拿来垂钓了。这样子开出来的低温新三样，拉饵效果非常的好。直接钓湖，漂也没有特意去调，还是那句话，主要还是钓行程。好，第3竿就来口了。终于，渔户可以下水了。在最美的夜空中眨眼，我的梦是最闪亮的星光。是否记得我骄傲地说？今天这个鱼情可以啊，鱼个体也不小。主要今天是没有风，没有浪，抛竿也抛得比较准。这个鱼能聚得过来，哎，2尾，哇！2条全跑掉了。来了，这个鱼已经等不及湖漂翻身了。我们现在把铅推高，先钓一下半灰铅。这个个体可以吧？这么大。2条。在最美的一刹那掉落，你的泪也挽不回的枯萎。这鱼已经慢慢的浮到水皮上面来了。现在就保持好这个频率，还有这个抛竿的落点。今天下午钓个12、13斤应该是没问题。来了。
两尾，哎，又掉了一个。好的，兄弟们，我现在安心去钓，待会到最后我们来称一下这个鱼。刚好4点整，来看渔获。16.23，这个8.8升的钓箱有中间那个1.5公斤，那扣掉3斤，总共就是钓了13斤，3个小时，不错吧？太好钓了，钓的也挺无聊的，人也挺累的。这个12斤花3个小时已经够了，这已经超额完成任务了，还不错，又给自己搞了个记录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有喜欢白条哥的朋友点赞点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